最后那一排戴着特色口罩的女士，站起来，说说你对本季度下沉市场营销策略的理解。完蛋了！昨天被我在大街上强吻打破嘴唇的野男人，竟然是我今天刚空降的死鬼总监！时间竟然没有重置！苍天啊！现在辞职还来得及吗？新鮮的空氣，線性的時間，沒有重啟的完美早晨。欣瑤姐，你今天心情也太好了吧？中彩票啦！比中彩票還爽！小唐，從今天起，你欣瑶姐要重新自做人，擁抱着充滿希望的現實世界。各位，听說新空降的总监是個狠角色，一會兒大家招子都放亮一點，別怪哥沒提醒你們。今天誰能抓住總監的痛點，誰就能拿捏本季度的 KPI。管他什麼狠角色，只要时間正常流淌，哪怕是滅霸來了，我也能給他做套營銷方案。昨天那個路人為什麼會出現在這裡？時間沒重置。我是陸實驗，新任營銷總監。歡迎陸總，我們營銷部一定在您的賦能下打通任督二脈。我不喜歡聽空話。聽說躍動傳媒的企劃團隊應變能力很強，我想做個簡單的現場考察。最後那一排，角落裡那位戴着特色口罩的女士。對，就是你。來說說你對本季度下沉市場營銷策略的理解。陸總好，關於下沉市場，我認為我們需要找到核心抓手。核心抓手，具體指什麼？就是形成商業閉環，打通底層邏輯。我們要將私域流量進行矩陣式賦能，最終實現價值的垂直落地和生態共創。陸總面沉如水，這說明朱新瑤的陳詞亂訴根本沒有對齊他的顆粒度。該我出手了。陸總，注冊化的觀點過於宏觀了，讓我來幫他聚焦一下。我認為現在的關鍵是……我讓你發言了嗎？Sorry， 陸總，您繼續。陸總，我講完了，如果有不對的地方，我回去重寫一份 PPT。發言很精彩。但公司有規定，辦公區域內除非有特殊健康原因，不得佩戴遮擋面部的違規飾品。幸會啊，朱策劃。惹不起我還躲不起嗎？只要我跑得夠快，社死就追不上我。朱策劃，午休時間不在工位休息，來我門前做大早。陸總，我看門縫裡有垃圾，順手幫您清理一下，保護公司環境，人人有責。詞信，看來朱策劃對垃圾的定義很獨特。陸總，我覺得我的個人能力和公司的宏大願景之間存在不可調和的矛盾，為了不拖累部門 KPI， 我決定引咎辭職。
你撕我信幹嘛？那是我熬夜写的。根据勞動合同第6條，核心項目期內未經批准單方面解除合同，需賠犯違約金3個月薪水。你上個月的報銷單因為發票折疊不正剛被駁回，你確定你交得起違約金？資本家，吃人不吐骨頭。與其整天想着逃跑，不如做點有價值的事。公司目前正在進行部門重組，我需要一個對團隊極其了解的貼身側寫助理。貼身側寫，這是什麼不合規的邊緣崗位？我拒絕。抗議無效。為了提高側寫效率，你的工位需要調整。從今天下午開始，你就坐在那裡。哎呦，星瑶啊，你这是把向上管理做到極致了呀，直接搬到總監門口當門神了。這賦能的力度，老哥我真是自愧不如。星瑶姐，你別聽丁哥瞎說，在陸總眼皮子底下幹活，簡直就是伴君如伴虎。你要是挺不住了，就眨眨眼。小唐，我現在的處境眨眼已經沒用了，可能需要翻白眼才能表達我的痛苦。这哪裡是宮位？這明明是動物園裡的猴山，他到底想幹嘛？報復我咬破他嘴唇的事兒嗎？連你個破罐頭也欺負我，我今天非吃了你不可！這是你逼我的。记仇本？他居然喪心病狂到專門弄個本子記錄我的違紀名為，這日子沒法過了。夏夏，你懂那種感覺嗎？它就像一台沒有感情的監視器，它在玻璃牆後面看着我，還拿個黑本子記我的黑歷史。他一定是想搜集證據把我開除，順便讓我背上巨額違約金。祝新瑤，麻煩你停止這種被害妄想症的戲碼。你現在的表示線就像是一日在馬路上拉了屎，然後試圖用樹葉把自己埋起來的鴕鳥。那我能怎麼辦？我在大街上強吻了他，我不僅親了他，我還咬破了他的嘴唇。現在他成了我的頂頭上司，換作是你，你不跑嗎？既然親都親了，不如乾脆借題發揮。你怕什麼？你單身，他未婚，大不了你就去追他，把他從老板變成男朋友，違約金不就不用交了嗎？追他？那個冷血無情、精準到秒的機器人，我還不如去追求門口保安大爺養的那條哈士奇。那你到底想怎樣？總不能明天去上班跟他說，老板對不起，昨天親你的人不是我，是被外星人腦控的替身吧？不是我。对啊，那個瘋狂的人根本不是我。你又在抽什麼風？夏夏，我想到了，完美無缺的脫身計劃。你最好收起你那套漏洞百出的說辭。陸總您好，我是祝新瑤。昨天在街上冒犯您的是我那個患有嚴重精神分裂症、常年在外遊蕩的雙胞胎妹妹祝星辰。我們長得一模一樣，但我是一個連螞蟻都不敢踩的社畜。真的。瑤瑤，答應我，如果陸總明天把你送進精神病院，一定要把你的工位留給我去收屍。明天，祝星辰的黑鍋，我祝新瑤不背了。记住，你現在是祝星辰，一個患有嚴重精神分裂、膽小怯懦、剛刑滿釋放，不對，
刚刚出院的双胞胎妹妹，祝新瑶，你可以的。倒霉。祝策划，公司的保洁阿姨今天请假了吗？需要你在这里用衣服擦地板。陆总您好，我不是祝策划。哦，那你这位戴着防弹玻璃的女士是哪位？我是祝新瑶的双胞胎妹妹，我叫祝星辰。我姐姐今天生病了，我来帮她拿个快递。拿快递？拿快递需要贴着墙根走。既然是妹妹，那就进来聊聊你姐姐的病情吧。男女授受不亲，我可是个病人。你要干什么？我警告你，我精神状态很不稳定的，我发疯的时候连我自己都打。祝星辰是吧？既然你姐姐病了，那你不如替她解释一下，昨天在街上发生的那场意外。那也是我干的，我这人一发病就喜欢强吻路人，这属于不可抗力。我姐姐是无辜的。不可能力，所以你犯病的时候还喜欢咬破别人的嘴唇。你知不知道，因为你这个不可抗力，我今天早上喝黑咖啡的时候伤口还在疼。祝策划，你这属于故意伤害。我陪你创可贴。我不要创可贴，我要你。新瑶姐，我刚抽到了隐藏款，你要不要看？打扰了，陆总，您继续指导新瑶姐工作，我什么都没看见。小唐，救命！我不是新瑶。祝新瑶是吧？跑得挺快。看不见我，我只是个无辜的访客。那个陆总您好，我是祝星辰，我只是来帮我姐倒杯水压压惊的。是吗？那祝新瑶小姐的精神分裂症恢复的可真快。间歇性的，刚才在楼道里受了点刺激，现在已经完全清醒了。我发誓，我平时是个遵纪守法的好市民。遵纪守法？你指的是在公共场合强吻路人，还是指咬破上司的嘴唇？陆总，如果您一定要对那天的意外追根究底，不妨把看作是一场现代都市人群释放压力的沉浸式行为实验。我这就去给您买狂犬疫苗。沉浸式行为实验，祝策划，你不仅破坏了我的日程表，还侮辱了我的智商。昨天在街上扑向我的时候，你的无畏去哪儿了？那是个误会，我以为时间要重置了。戏演完了吗，祝新瑶？行，不装了。
既然亲都親了，你要開除就開除吧，大不了我把那3個月違約金分期付款賠給你。開除？祝策劃，你把我想得太仁慈了。第1條，鑑於乙方對甲方造成的嚴重心理創傷，乙方需無條件配合長方的貼身側寫工作，24小時待命。心理創傷？你一個1.8米幾的大男人被親一下就心理創傷了？你這是在敲詐勒索，這是賣身契。道歉就不必了，比起口頭上的歉意，我更傾向於看到你用實際行動對你造成的精神衝擊負責。我的時薪是你的50倍，你浪費了我寶貴的時間洗刷屈辱，這份條約已經是我最大的寬容。我絕對不會簽，你就算是總監也不能這麼公私不分。我要去 HR 那裡告你職場霸凌。你以為我不敢嗎？我現在就喊人！裡面是誰？根據員工手冊第5章第3條，茶水天不是用來進行非工作交流的場所。現在是下午2點15分，立刻開門接受檢查。我数3數，如果還不開門，我將上報行政部，扣除營銷部本月全額下午茶預算，並對裡面的人進行通報批評。3、2。想好了嗎？門一開，蘇經理就會看到你不僅偽造訪客身份，還在工作時間跟上司反鎖在茶水間，而且地上還一團糟。簽了，我保你；不簽，我現在就讓蘇經理進來參觀。陸總，您怎麼會在裡面？蘇經理，我在考察供基礎設施的維護情況。茶水間的隔音效果不佳，且紙杯擺放極不合理。可是我剛才聽到了東西倒塌的聲音。是我不小心碰倒了紙杯，所有損壞的物資走我個人的賬。蘇經理還有其他指教嗎？沒有了。既然是陸總在進行考察，那我就不打擾了，打擾了。合作愉快，朱助理。现在麻煩你把地掃了。万惡的資本家，50倍時薪了不起嗎？遲早用黃桃罐頭砸暈你！一級战備，顧總的車型進地下車庫了。辛瑤姐，聽說這個顧總可是個活閻王，上個月連續開了3家乙方，今天不會是來砸場子的吧？還能有比坐在玻璃缸裡被變態老闆全先候監視更慘的場子嗎？這就是躍動傳媒熬了3個通宵交出來的東西，穩妥、安全，毫無破綻，但也毫無價值。在這個時代，穩妥就意味着平庸。我要的是能刺破市場的利刃，不是一塊溫騰的海綿。顧總想要多大的風險坦克？風險不設上限，我只要結果。1周內給我一個完全推翻傳統的激進方案，做不到，我們之間的合作到此為止。陸總這種空降高管，最看重的絕對是團隊的狼性和執行力，這是我上位的大好機會。顧總，您的痛點我們已經完全對齊了。我們營銷部最擅長的就是打破底層邏輯，重塑商業閉環。這個 project 由我親自牽頭，
保證給您一個顛覆性的賦能。很好，年輕人很有衝勁，我期待你的顛覆。如果搞砸了，躍動傳媒在這個圈子裡的招牌就可以摘了。既然丁策劃主動立了軍令狀，那這個核心項目就交給你全權主導，需要什麼資源自己協調。对不起了，星瑶，職場如戰場，這鍋你必須得背。丁哥，你这是幹什麼？這是6年前的廢島吧？星瑤啊，我這可是在給你爭取高光的 opportunity。顧總那個案子，我決定讓你來做核心執行。讓我做？顧總那個傳說中連開3家乙方的死亡項目，你瘋了還是我瘋了？別這麼說嘛，這是一次難得的破圈賦能，你只要能把這個閉環打通，年米的績效絕對是 S 級。丁哥，你看清楚我現在的崗位，我是陸總的貼身側顯助理，我的 KPI 是研究怎麼不被他開除，不是去給甲方當炮灰。可是丁哥，你剛才在飲水間不是還跟人吐槽說顧總的要求完全違背常理，誰接誰死嗎？怎麼現在又變成破圈賦能了？小唐，大人的事小孩少插嘴，這是對新瑤能力的信任。推鍋就推鍋嘛，還非要套個互聯網黑腕的殼子，累不累啊？星耀姐，你別理他，到點我們就下班。聽見沒？這福氣我消受不起，麻煩你把這些古董搬走。祝新瑤，你別不識抬舉，你以為我願意把這麼重要的項目交給你？這是陸總的意思。陸總，這個記仇的暴君，他就是想借刀殺人，逼我自己滾蛋。好好幹，星瑤，明天早上10點前，我需要看到一份完整的創意高傲，不要讓我失望，更不要讓陸總失望。星瑶姐，要不咱們今天裝病吧？這根本不可能做得完啊！裝病會被扣滿勤。小唐，幫我點2杯特濃美式，今晚我要跟這些垃圾同歸於盡。激進，反傳統，激進。顧衍之，你是不是有狂躁症啊？把產品賣給不需要的人叫什麼反傳統？那叫詐騙。我想回时間循環裡去，哪怕每天被車撞，也比給資本家當牛做馬強啊！遇到高壓不會逃跑，只會像被踩了尾巴的貓一樣炸毛。看來還能再加點壓力。反傳統，激進。顧衍之，你乾脆讓我去搶銀行算了，這絕對比寫方案激進的多。老陸，你這眼神要是能發電，我這小店今晚的電費都省了。那邊是有金礦，還是有你的仇人？我在思考躍動傳媒的員工抗壓硬直。作為總監，了解下屬的崩潰臨界點，有助於更合理的分配 KPI。哦，原來是在做學術研究。我看那位祝小姐頭髮都快薅禿了，身為老闆，你不上前送句溫暖，
工作時間外的多餘官銜只會增加員工的心理負擔。行吧，你沒有多餘的關懷，我有。這大半夜的，看着怪可憐的，我給他做杯特飲醒醒腦。特濃全脂牛奶拿鐵，奶泡打得厚厚的，保證一口下去全是脂肪的快樂。这杯算我請的，就當是慰問被你這資本家壓榨的勞苦大眾。不能給他喝這個，他對乳糖極度不耐受。老陸，我好像沒說這杯是給誰的吧？再說了，你一個剛空降沒幾天的總監，怎麼連下屬的腸胃喜好都摸得這麼一清二楚？喲，陸總，大晚上不在公司劈肘腳，跑來咖啡店研究我們家新瑤的消息號系統呢？入職體檢報告是 HR 部門的共享數據，作為直接上級，規避員工因飲食不當導致突發急診而影響項目進度，是基本的風險管理。難怪躍動傳媒能做大做強，連員工拉肚子都能上升到風險管理。陸總這護盤的心思，不知道的還以為你在保護什麼稀缺國寶呢。新瑤，新瑤，別幹了，我給你帶了你最愛的烤掌中雞。顧彥之，你這個要求五彩斑斕黑的變態！瘋子老闆配變態甲方，這日子沒法過了。人都走光了，陸大總監，你的風險管理對象現在毫無防備，要不要去加固一下你的防火牆？不跑了，好累。那就別跑了。顧彥之就是個瘋子，他要的是五彩斑斕黑，拿這種老掉牙的穩妥方案去糊弄他。上個月那家乙方死的有多慘，你們不知道嗎？保守就是找死，找死！对，他在循環裡連斃了3家公司，他根本不需要四平八穩的垃圾。丁玉，你想死，我可不陪你一起死。来吧，既然要瘋，大家就一起瘋到底。祝策劃，如果你打算用這種標題築舔3號皺紋列句錯亂的半成品去向顧總匯報，我建議你現在就開始籌備3個月的違約金。陸總，排版是留給那些內容平庸的方案做遮羞布的。顧衍之是個極度自負的冒險者，他要的不是工整的表格，而是能擊穿市場的炸彈。傳統方案只會讓他覺得躍動傳媒是一群沒有想象力的復讀機。這是我推翻重做的激進版草案，風險拉滿，但也只有這樣才能踩中他那個變態的痛點。很有勇氣的詭辯。希望在1個小時後的會議上，你的提案能像你的脾氣一樣硬。順便提一句，你的眼鏡框上沾了一小塊黃桃罐頭的糖漬。星瑤啊，咱們那個 project 的底層邏組你對齊的怎麼樣了？來來來，讓丁哥看看你的 output， 我好去給陸總做個預熱匯報。
星瑶姐，我新买的5级防窥膜到了，据说连军用雷达都扫不到屏幕呢。哎，小唐，你干什么？这膜怎么什么都看不见？这完全阻断了我们团队内部的赋能与联动。丁哥，团队联动需要靠眼睛看吗？你可以用心去感受呀。再说了，这可是陆总特批的核心保密项目呢。死就死吧！啊！顾总，这份顾氏品牌年度常规营销框架V1是我们团队通宵达日，深度对齐了您的品牌调性后，打磨出的极具颗粒度的稳妥闭环。丁策划，你们悦动传媒的打印机是不是只会批量生产这种毫无灵魂的工业废纸？4平8穩的通稿，千篇一律的弄点分析，稳妥。在这个时代，稳妥就意味着平庸，意味着品牌慢性自杀。我给了你们1周时间，你就给我看这个？不是的，顾总。其实我们内部在底层逻辑上还有另一个极具抓手的备案。祝新瑶，你昨晚到底弄出什么奥拓了？赶紧给我看看，让我去顶上。丁哥，陆总特批的核心保密项目5级防窥膜，你站这么近是想窃取商业机密吗？顾总，其實這次項目的核心策劃和創意延展，全都是由祝新瑤全權負責的。他有一份極其激進的方案。顧總，您上個月連續開了3家乙方，原因都是他們太想討好您的品牌。但我認為，一個宣揚極限生活方式的品牌，最不需要的就是討好。這是顧氏品牌過去3年採用保守營銷方案的市場轉怪率，一路平穩，也一路走向死亡。您之前主導的幾次跨界合作，為了規避風險，砍掉了所有邊緣創意。結果就是消費者連罵都懶得罵。瘋了！他是在當眾打甲方的臉啊！所以我推翻了所有的讚美。我們要做的是一場徹頭徹尾的負面營銷，將產品在極端環境下的缺陷無限放大，用消費者的洩氣心理和逆反心理去打破這層平庸的殼。祝小姐，你的確很有膽量，敢在我的會議室裡直接撕我過去的傷疤。但是，膽量不等於實力。負面營銷的本質是在走鋼絲。如果我們在最初的24小時內，核心圈層的口碑崩盤，輿情數據反饋呈現指數級負增長，你打算用什麼底層數據模型來承接這種流量反噬？我要看的是你們對極端下沉市場的用戶畫像數據辦，以及過去5年內同類風險項目的容錯率交叉比對。這些數據，你的方案裡有嗎？顧總，關於底層承接數據，我們可以在後續的細化階段。話大牢就免了。沒有數據支撐的激進，就是一場頭腦發熱的自嗨。我不需要甲方來為你們的盲目試錯買單。顧總說的太對了，我昨晚就嚴厲批評過祝策劃，做人要有敬畏之心，怎麼能拿這麼危險的草案來糊弄您呢？這就是缺乏向上管理和向下兼容的惡果啊！既然你們悅動傳媒連基礎的數據背書都做不出來，我看這份方案連同你們的合作誠意，可以直接作廢了。
顧總，顧总，怎么，陆总要亲自替这位异想天開的下屬圓場，還是說躍動傳媒打算拿人情來填補專業上的無能？就是，沒有數據支撐的創意，簡直就是耍流氓嘛！陸總，對不起，我搞砸了。閉嘴，站好，把這個投出來。顧總誤會了，躍動傳媒從來不講人情，只講數據。既然顧總要看底層承接，那就如你所願。這是過去5年內同類風險項目在極端下沉市場的容錯率交叉比對模型。基於註冊化的缺陷放大理論，我們連夜跑了10萬次數據模擬。數據表明，如果顧氏品牌繼續採用那些看似穩妥的工業廢紙，轉化率將在6個月內跌破臨界點。而採用註冊化的激進方案，雖然前期會引發輿論反彈，但在第3週，核心圈層的購買慾將被徹底激活，預期轉化率將提升30%到40%。他昨晚不是在監控我嗎？他什麼時候背着我搞出了這麼恐怖的數據高？難道這就是傳說中大佬的偷感嗎？這只是理論推演，極端環境下的用戶心理雲是極度不可控。如果負面輿論失控，誰來承擔品牌形象毀滅的代價？你們躍動嗎？顧總，你之所以在這個月連開3家乙方，不就是因為他們不敢承擔這個代價嗎？註冊化的方案看似是在玩火，但底層邏輯已經用這套數據模型圈定了安全邊界。顧總，風險與收益永遠成正比，既然想要打破平庸，就別妄想毫髮無傷。這套數據就是躍動傳杯兜底的誠意。完了完了，這下徹底完了！2位活綿王槓上了，我的年終獎要用來給他們買花塊了。哈哈哈哈哈！好，很好。陸總，你手下的人很有種，你這個做領導的更有魄力。這筆買賣，我顧某人做了。祝小姐，你的膽量和創意很對我的腮手。有陸總的數據做底，我給你最大的權限。週5下班前，我要看到完整的執行案。活下來了，我還以為今天要交代在這裡了。別高興得太早，你的 PPT 排版依然是一場災難。如果週5交上去的執行案還是這種字體顏色，我不介意親自把你扔出大樓。我那是為了突出重點。再說了，要不是陸總您背地裡偷偷幫我做數據，我早就被顧總轟出去了。我只是不能容忍我部門的提案因為基礎數據缺失而顯得過於愚蠢，與你個人無關。嘴硬的資本家，不過今天算你帥。星瑶姐，你太牛了！你簡直是我们反類所打工人的神。你沒看到剛才顧總那張臉，從黑變白又泛紅，比川劇變臉還厲害。沒有，都是陸總的數據救了命。我當時腿都軟了，差點就打算跪下給他唱征服了。星瑤，咱們明人不說暗話，你到底是用了什麼手段，能讓那個冷血無情的陸總
連夜加班给你跑10万次数据模拟。啊？什么手段？我不知道啊，我都以为他要借刀杀人开除我了。别装了，我都懂，这就是最高境界的向上管理。你是不是掌握了某种失传的职场催眠术？还是说你在他的咖啡里下了什么听话水？快教教我，我发誓绝对不外传。丁哥，你要是把这种钻研的心思花在写策划上，顾总也不至于连续办你3个方案了。星瑶姐这是靠实力，实力懂吗？完了，这要命的冰山好像真的融化了。完了完了，那座冰山最后那个笑是什么意思？我怎么觉得比他冷脸的时候还吓人？他不会是在酝酿什么满门抄斩的大招吧？哇，好大一捧人民币，不是，好大一捧花！创意部的程总监，他来咱们这儿视察审美来了。程师兄，你怎么拿了这么大个暗器过来？听说你今天拿下了顾总那个最难搞的项目，作为学長，当然要来恭喜你，順便看看你在這個新崗位上有沒有受委屈。師兄，這太誇張了，這花比我過年買的年貨都大，我這工位根本放不下，而且這是辦公區。沒關係，如果不方便，下班後我幫你拿回去。晚上有空嗎？一起吃個飯慶祝一下。師兄，我營銷部現在是改行做植物園了嗎？程總監，創意部是最近太閒了，以至於你需要來營銷部兼職送貨。陸總說笑了，現在是午休時間，我作為星瑤的朋友來送一份私人的祝賀禮物，應該沒有違反公司的考勤制度吧？是沒有違反考勤制度，但根據公司辦公區環境管理條例第3章第2條，嚴格禁止在開放辦公區域放置帶有強烈揮發性氣味的物品。陸總，這是玫瑰，不是榴蓮，算不上強烈揮發性氣味吧？高濃度的花粉會引發呼吸道過敏，降低員工20%的專注力。注策劃，你前幾天不是還聲稱自己花粉過敏嗎？怎麼，看到某些人送的花，免疫系統就自動痊癒了？陸總，借口找的未免太生硬了。星瑤只是你的下屬，不是你的私人財產。你這種過度干涉員工私人情感的做法，是不是有點越界了？哇塞，高端局，這絕對是高端局！你這種過度干涉員工私人情感的做法，這句反擊太絕了，典型的降維打擊。陸總會怎麼接？用直擊壓制還是用 KPI 轉移話題？快讓我學學修羅場雄性競爭的核心話術。在這裡，我就是邊界。陸總，你幹嘛？陸時嫣，放下，這不是你的東西。哎，讓一讓啊，收乾濕垃圾啦！哎呦，我的親娘嘞！這小伙子怎麼亂扔東西？這算乾垃圾還是濕垃圾啊？有害垃圾，麻煩您盡快處理，免得污染營銷部的空氣。陸總的行事作風，今天算是領教了。
希望你在工作上也能像处理这束花一樣毫不留情。欣瑶，別有壓力，花沒有了可以再買。我們晚點在微信上聯繫。看來祝策劃的桃花運比你的工作效率要旺盛得多。我是不是該給你布置點新任務，讓你沒空去應付這些無聊的社交？陸總，陸總，請您進來一下。你到底想幹什麼？扔掉別人的花，干涉員工的私人社交，這也是你的效率管理嗎？我早就說過，辦公區域禁止放置任何影響專注力的氣味源。程文書想玩深情，可以等下班，而不是在我的部門裡哗眾取寵。這根本就不是花粉過敏的問題，你就是在公報私仇。你覺得把我困在這個透明玻璃缸裡，像看猴子一樣盯着很有意思，對不對？公報私仇，祝欣瑤，你是不是太高估了自己在我這兒的分量？我只是不想看到我的核心團隊成員為了幾朵破花，對那些別有用心的爛桃花來者不拒。爛桃花？至少程師兄懂得什麼是尊重。他是個活生生的人，而不是一台只會用 KPI 和維基記錄來衡量別人的冷血機器。既然陸總覺得我的私生活影響了部門效率，那我現在就去外面跑外勤，保證不污染您的視線。小唐，這西郊創意園可是個廢棄的爛尾工程，顧總怎麼偏偏看中那裡辦戶外展？這鬼天氣眼看就要下暴雨，我的高定發膠會報廢的。西郊創意園是吧？我去。星瑤，你簡直是我的再生父母。不過那邊路特別難走，連個避雨的地方都沒有。正好，我需要吹吹冷風，洗洗腦子。这里是什么一级场地啊？顾总的审美是不是被绑架了？陸總，這次負面營銷的策略確實大膽，只要明天的西郊場地確認無誤，我們就能徹底顛覆市場認知。顧總謬讚，躍動傳媒一向對風險有精確的把控。陸總看起來似乎有更緊急的風險需要把控。沒有，只是常規的天氣監控。我的防彈玻璃！快接電話，老爹，老爹，快接！陸總，接下來是渠道商的簽約儀式，你這是要去哪兒？抱歉，顧總，我有一個無法評估損害上限的資產，正暴露在極端風險中，我必須親自去止損。
時宴，你个冷血資本家，這就是說的效率！我再也不要當你的貼身助理了。什麼資產比今晚的幾個億合同更重要？如果你現在走出這扇門，躍動傳媒的誠意，我需要重新評估。請便。對不起，您撥打的電話已關機，請稍後再撥。祝星瑤，你最好不是被雷劈了。什麼資產比今晚的幾個億合同更重要？躍動傳媒的誠意，我需要重新評估。該死！開七，拜託，就算要扣我全勤，也得讓我打個120啊！陸時宴，你這個沒有感情的 KPI 機器，等我變成矽膠水鬼，第一個去你辦公室天花板上滴水。祝星瑤！別出事，祝星龍，你敢出事試試看！陸時宴，秀媛對嗎？陸總，你這是破產了，還是被故意肢打劫後順便扔進糞坑了？陸總，您大半夜跑到這種鬼地方，是來視察我有沒有給公司財產陪葬的嗎？起來！你放開我，我自己能走，不用你在這裡貓哭耗子假慈悲。祝星瑤，我讓你起來，你是不是瘋了？雷暴橙色預警，你往外跑，你真以為自己命硬是不是？我命硬不硬關你什麼事？這不就是你想要的嗎？把我發配到這種爛尾樓幹苦力，現在你看到了，我連個潑氣球都護不住，你滿意了吧？放手，我很髒。我很滿意。祝星瑤，你搞清楚，是你自己搶下這個外勤來躲我的，寧願在這個爛泥坑裡跟一個破氣球同歸於盡，也不願意在公司多看我一眼。怎麼，
没收到成文书的玫瑰花，就让你这么痛不欲生，非要用这种方式来报复我！你在胡说八道什么？谁报复你了？别躲了！你疯了！我身上全是泥，你的大衣的衣服全毁了！闭嘴，让我抱一会儿。你怎么才来呀？吓死我了！我来晚了，对不起。对不起，老板，这属于不可抗力。走吧，再淋下去，你要给我报销精神损失费了。你的车好像报废了。等会儿就暖和了，空调已经开了。陆总，又怎么了？你刚才说我躲你，到底是谁躲谁啊？你明明在记仇本上给我记了那么多黑历史。明天回公司，我会让你知道我到底在记什么。只要狗到下班，赶紧去商场买件新衣服换上。哇哦，星瑶姐，你这是 boyfriend shirt？嘘，什么男朋友？这是行为艺术，对，防晒服。星瑶，你这借口毫无逻辑闭环啊！这可是意大利手工定制的版型，领口那个暗纹绣花，我没看错的话，昨天陆总穿的好像就是这个牌子的同款。巧合，纯属巧合，山寨的。我在楼下夜市9块9淘的外贸伪蛋。你是不是背着我偷偷对陆总进行了深度向上管理，连衣服都穿上了？这职场进度条拉得太快了吧！大家早上好。根据昨天下午收到的匿名举報，營銷部內部疑似存在違反員工手冊第6章第8條，嚴禁利用職務之便發展不正當辦公室戀情的行為。完了，蘇經理來抓典型了。不會是我吧？祝策劃，你今天這些着裝似乎嚴重不符合公司對商務通勤裝的合規性要求。我去倒杯熱水，今天腸胃不適，需要多喝熱水排毒。茶水間確實是職場違規機會和暗度陳倉的高發產地。死定了！死定了！死定了！祝策劃，如果你在裡面，請立刻出來配合調查。丁月，你在幹什麼？你是在蓄意破壞公司杜氏清產嗎？蘇經理，誤會，純屬誤會。我是在進行極簡辦公環境的斷捨離，對，優化物理空間，提升團隊效能。收起你那套互聯網黑話。我問你，祝新瑤今天穿的那件男士襯衫到底是怎麼回事？別告訴我那是他自己買的，那種尺寸和剪裁顯然是屬於一個身形高大的男性。
那件衬衫是我买的。你买了一件比你大3个尺码的高定男装？对，这是我个人的 fashion statement，oversize 风格，懂吗？但是我买错尺码了，退换太麻烦。我看星瑶最近为了顾总的项目加班那么辛苦，就当成 team building 的礼物送给他了，展现一下同事间的赋能与关懷嘛。丁月，男，27岁，以团队建設為由，贈送女同事不合身的大尺碼男裝，證詞邏輯混亂，漏洞百米。我會將此事作為疑似職場騷擾的備用案例，提交給 HR 部門審核。不是蘇經理，你聽我解釋，我真沒騷擾他。今天的突擊檢查到此為止，希望各位把精力放在工作上。活下來了，我竟然活下來了。看來，光是扣違約金已經不夠了。這是誰？甲方還是砸場子的？氣場也太可怕了。不知道，但這裙子是巴黎高定款，絕了。這件襯衫的意式手工鎖邊，1寸15針。我沒記錯的話，是我那個有重度潔癖的弟弟最喜歡的牌子。這是夜市9塊9的外貿尾單，同事拼多多團購的。祝小姐，你這件9塊9上還帶着老陸常用的那款雪松木質香水味呢。陸靜談，你來這裡幹什麼？如果是來炫耀你的新裙子，大門在你後面。石燕，怎麼跟姐姐說話呢？我可是代表畫廊來找躍動傳媒談深度跨界合作的。顧衍之那個項目我也很有興趣。會議室聊吧，陸總。順便讓你這位穿着外貿尾單的助理給我送杯拿鐵。你覺得我會在乎這些嗎？合作條件很簡單，畫廊未來3年的全案營銷都可以交給躍動，但我只有一個附加要求。說。我看上你門外那個助理了，我要把他調去巴黎分部，全權負責畫廊的海外公關，薪資開3倍，今晚就簽合同，明天飛巴黎。不行。為什麼？他不是個總是惹麻煩、到處闖禍的助理嗎？我聽說他還把你的項目搞得雞飛狗跳，我用3倍高薪把這個系統 bug 替你清理掉，你應該感謝我才對。是啊，在陸時燕眼裡，我不就是個倒霉的麻煩精嗎？現在有人花大價錢把我弄走，他簡直求之不得吧？他哪裡都不會去，躍動傳媒的任何一個人你都可以帶走，唯獨他不行。你可是最講究投資回報率的，為了一個助理拒絕幾千萬的合作，你的原則呢？我的原則就是他留在這裡，他確實是個麻煩，但他是只屬於我的麻煩，除了我，誰也沒有資格管他，他不可替代。不可替代，很好，終於像點人樣了。合作的事兒，明天讓顧言之來找我談。謝謝你的咖啡，祝小姐。看吧，這個從小到大只按說明書活着的機器人，終於為你短路了。你不僅不是麻煩，你簡直就是他的命門。那個，我去給飲水機換個水。老陸，
你刚才在会議室護食的樣子，活像一條生怕別人搶骨頭的瘋狗。你的理智呢？你的邊界感呢？早就沒有了。真認呆了？我一直以為，只要我把一切都控制在精確的軌道上，就不會出問題。但它出現的第一天，就把我的軌道砸爛了。我試圖用違紀、用條約、用工作壓迫去推開它。當我發現，我根本不想推開它，我徹底向這場混亂投降了。讓我看看，這小子平時都在裝模作樣的研究些什麼。陆时嫣啊，陸時嫣，你這哪裡是維基檔案，分明就是暗戀日記。好戲現在才剛剛開始。夏夏，我覺得我活不到明天了。蘇曼的記記本上絕對記滿了我的罪狀，還有陸時嫣那個氣場2.8米的親姐，她居然說我是陸時嫣的命門，這絕對是資本家最高級的捧殺。捧殺？你對自己是有多大誤解？人家那是明晃晃的宣告主權，就你還在這裡掩耳一鈴。作為老陸的破壁人，我真心建議你早點認輸。他連幾億的合同都能扔下，跑去爛泥坑裡撈你，你覺得你還能逃到哪兒去？那是他有強迫症，他就是見不得自己的員工因為工傷死外面影響公司 KPI。他可是有個專門記錄我違紀行為的黑本子。請便。谭姐，您怎麼在這兒？這不是陸總桌上那個？剛才順手替你偷出來的。你不是一直很好奇，我那個從小就只按說明書活着的弟弟，每天冷着臉在上面記你什麼黑歷史嗎？作為你馬上要被發派去巴黎的臨別禮物，讓你死個明白。完了，這名字聽起來就像是要把我送上法庭。喲，這維基記錄管得夠寬的，連你的腸胃都歸他管。喜歡黃桃罐頭，今天試圖徒手開口，可愛。緊張的時候會習慣性的捏衣角，並且會拼命找借口喝水。夏夏，他根本沒有記我的仇，他把我的每一個破綻都記下來了。祝新瑤，一個永遠只按理智行事的男人，為了你，把他引以為傲的秩序砸得稀巴爛，這哪裡是維基考核？這分明是他全盤接納你的投降書。別再逃避了，既然他給了你這份偏愛，你就去勇敢地接住他，去問問他到底想怎麼樣。對，我不躲了，我要去問清楚。老陸，你這下可有的受了。小唐老丁，怎麼了？陸總呢？星瑶，你
你来晚了。陆时言，你人呢？既然营销部的全员都在，我就借这个機會宣訴一份行政通報。大家停下手裡的工作。完了完了，蘇經理這架勢是要直接對我們部門進行滅拔式強制裁員啊！關於原營銷部總監陸時言涉嫌嚴重違紀情況的通報，經查，陸時言在職期間無視員工手冊第6章第8條規定，涉嫌利用職務之便包庇下屬，干預合規調查。同時，由於其不當行為引發了疑似職場騷擾備用案例的嚴重後果，嚴重破壞了公司的合規生態。經人事部約談，陸時言已於1小時前主動引咎辭職，並交接完所有核心權限。通報完畢。是我害了陸總，如果不是我非要撒謊說那件高定襯衫是我買的 oversize 禮物，蘇經理就不會定性為職場騷擾。我這該死的勝負慾啊！丁哥，你快閉嘴吧！陸總明明是為了掩護辛瑤姐才主動把雷全頂下來的。這算什麼通報？他包庇誰了？那是顧衍之的項目，他是為了保證項目進度，你們憑什麼讓他辭職？祝策劃，注意你的情緒。辭職是他個人的選擇，沒有任何人能強迫一位手握重權的空降總監離職，除非他自己覺得有什麼東西比總監的位置更重要。既然現在陸總已經辭職，我希望你立刻整理好你的着裝，恢復商務通勤合規性。你最大的保護傘已經沒了，祝策劃。辛瑤姐，快去，她一定還沒走遠。陆时言，你腦子裡到底什麼水？祝策劃，現在是工作時間，你不在工位上寫顧衍之的執行案，跑來天台對着前任領導大呼小叫，這可是嚴重的違紀行為。違紀？你還好意思跟我提紀？你自己看看你在這本所謂的違紀記錄裡都寫了什麼？極度乳糖不耐受，禁止全脂牛奶，旁邊還畫了3個紅色安嘆號。遇到高壓不會逃跑，只會像被踩了尾巴的貓一樣炸毛。這也是違紀嗎？當然算。你對乳糖不耐受卻不自己注意，導致我需要時刻替你排雷，嚴重干擾了總監的情緒內存。那這個呢？喜歡黃桃罐頭，今天試圖徒手開個很可愛。你不僅變態，你還涉嫌侵犯員工隱私。陸靜潭把這本東西偷給你的時候，就沒有順便教教你該怎麼閱讀一個男人的投降句嗎？那你為什麼要辭職？你以為這是在演偶像劇嗎？你把所有的鍋都攬到自己頭上，就是為了給我當保護傘。我祝新瑤什麼時候需要你這麼可憐我了？你覺得我是為了可憐你，才丟掉那個年薪7位數的位置？不然呢？你明明那麼在乎你的效率和秩序。祝新瑤，你搞錯了一件事，我不是在給你當保護傘，我是在給我自己掃除障礙。蘇曼那個女人就像一台沒有感情的掃描儀，只要我還是你的總監，只要員工手冊第6章第8條還存在一天，
我們之間就永遠隔着一條名為違規的紅線。所以，你就為了這個，你把總監的位子辭了？不然呢？讓你每天在公司裡躲着我走，連穿件我的襯衫都要編出100個離譜的借口。那明明是因為我不想社死。辭去總监職務，我就可以用一個完全憑借的身份，正大光明、合法合規的追求你，不需要默默偷偷摸摸，也不需要掩護。現在我不是你的上司了，祝小姐，你就算现在撲上來強吻我，也不需要寫檢討，更不用賠付3個月的違約金。陸時宴，這可是你自找的。大结局了，大结局了！这就是失传已久的向上管理究极奥义，直接把老板变成自己人。我要把这招写进我的职场生存宝典里。星瑶姐太帅了，陸總完全被當成了修狗拿捏了。快多拍2張，我要發給黎夏姐看。可是顧總的執行案明天還要交啊！星瑶現在把總監拿下了，那 PPT 誰來寫？閉嘴吧你！活該你單身。